真正的钓鱼人不仅要会钓鱼，而且还要会吃鱼。其实今天这个视频呢，并不是什么钓鱼视频，就是教大家如何处理小罗非的问题。就是类似这种个头的罗非鱼，食之无味，弃之可惜，这已经是南方钓鱼人头痛的根源。经常每次出去钓鱼，钓一大堆，带回去也不是，放生也不是，有点头疼。所以今天咱们就教大家一起看一看如何去处理这些头疼的小罗非。咱们要让小罗非也有春天。好了，我们先处理一下罗非鱼。我们是斜着切，把罗非的头部给切掉，头就不要了。这样斜着切的好处是，既保留了整个罗非鱼的背部的肉，然后又直接又把肚子的一部分给切掉了。而且这样斜着切，跑起鱼鳞来也是比较方便的。看看就是这样，就是把鱼处理好了。我们要准备一下下一步的工作，这样子就行了。那么我们今天要把这种食之无味，弃之可惜的小罗非做成一道什么美食呢？看一下，这个就是豆豉鲮鱼，大家都喜欢吃的罐头鲮鱼。我们先准备一下，把大蒜给切成末，然后还有生姜也是切成丝备用。然后呢，就把我们处理好的鱼给控干水，尽量不要水分，让它干燥一点。接着咱们就起油锅，把鱼放进去，稍微炸一下，炸到它酥脆金黄为止。由于我钓鱼的时候同时钓了一些小翘嘴和红眼鲮，所以说就一起放进去弄了，我担心不够吃。把它炸至酥脆金黄就差不多了，这样。然后就把它捞起来，放到我们的压力锅里面放着备用。这个品相不咋的，因为我赶时间，所以说就不要在乎这些东西了。将我们刚才处理好的大蒜和生姜放进去爆香，稍微炒一下就行，然后加入酱油、料酒、蚝油，总之就是调味品啊，看个人口味而定。当然我喜欢吃辣的，当然少不了放一点点辣椒。然后把洗干净的豆豉泡半碗水，然后一起倒下去，将水烧开。这个我们称之为卤水。然后把卤水就倒到刚才的压力锅里面吧，放好鱼的压力锅倒进去，水位刚好是浸泡着鱼就可以了。然后就盖上盖子，用压力锅压一下，大概15分钟就可以了。这样子鱼的骨头会变得松软，直接可以食用。OK， 我们打开盖子看一下，这已经是压好的了。这个品相不咋的呀，因为自己吃的，所以说就没有在乎太多的品相。不过挺香的，闻起来挺香的，挺香的。然后就把它盛起来装盘就可以了，这样子就基本上完成啦。就这样，咱们今天做的豆豉罗非鱼就完成了。看品相不咋的，但说实话，跟豆豉鲮鱼的品相也差不多嘛，是吧？哈哈哈。接下来肯定是要尝一下味道啦，看看如何。连骨头都可以吃，有点豆豉鲮鱼的味道了。你看，这骨头都可以吃的。担心鱼刺会刺喉咙，不存在的，我连鱼刺都给吃了。哈哈哈。OK， 今天咱们变废为宝，把小罗非变成豆豉罗非鱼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好了，不说了，我要赶紧吃饭了。哈哈哈哈。喜欢钓鱼的朋友记得关注哦。